很多朋友对这种装满9米缓慢溶解的网袋充满了兴趣，也有很多朋友在使用这种网袋时总是遇到这样或者那样的问题。本期视频咱们就花2分钟了解一下这种打窝网袋的由来和在实际使用过程中应该注意的事项。如果我的视频对你有所帮助，别忘了给个免费的双击加关注支持一下。我们先看一下这种网袋的成分，看起来像是棉线做成的，其实它的原材料是聚乙烯醇纤维。聚乙烯醇是一种用途相当广泛的水溶性高分子聚合物，无色、无味、无毒，在自然环境中容易被微生物彻底降解为二氧化碳和水。它的水溶性和材料密度、水的温度强相关。这种 PDA 材料制成的网袋虽然主产地在我国，但最先是在国外被应用于钓鱼。国内大概在10年前，也就是2014年局部流行，主要用于枯钓远投打窝。最近随着水下饵料测试短视频的传播，逐渐被大家所熟识。接着再看一下使用这种网袋打窝钓鱼的一些基本注意事项。第一是要注意它的融化速度，水溶网的丝线越粗，网眼越密，它的溶解速度就越慢，反之就越快。建议大家除了冬季以外，都要选择慢溶款的。第二是要注意使用条件，它不适用于水分太大的窝料，一般潮湿一些的窝料，即使下水是没关系的，但是有明显汁液的窝料，则要提前处理一下水分，比如配合粉饵使用。第三是注意气温和水温，水的温度越高，它的融化速度就越快，所以在高温季节既要保证网袋是慢溶款的，也要保证窝料不要太湿。第四是注意水深和网袋的松紧程度，水越深，水压就越高，网袋溶解速度就越慢，网袋越松，它的溶解速度也会有明显的降低。第五是如果不是远投做钓或者流水打窝，或者是出于水下观察的需要，不建议大家使用水溶网打窝。一来是容易出现打窝过于集中的情况，在冬季反而对发窝不利；二来是成本相对较高；三来是容易因操作不当造成网袋提前融化或者迟迟不化。